原标题：清朝奇案，妻子与奸夫合谋害死丈夫，因一个细节不周露出马脚。今天的浙江江山县在清朝时属徐州府管辖，同治年间曾有四川人张小安在这里做过一任县令，他上任不久就出了一件放火焚尸案，众人都以为死者是死于意外。张小安明察秋毫，洞若观火，侦破此案，乃是一起通奸谋杀案。由于年代久远，涉案之人姓名已不可考，姑以张三、李四来代指。涉及案子的基本情况是这样的：外省移民张三携妻子垦荒于县城之南百里的仙霞岭，同来垦荒于此的还有张三的弟弟及同乡李四。张三的妻年少而美，李四垂烂于张三妻的美色，百般勾引，两人终于勾搭成奸。时间一久，奸情自然被张三察觉，大怒之余，张三磨刀霍霍。不知内情者问他磨刀欲作何用，他直言不讳地说要用他杀掉奸夫淫妇。张三妻知道丈夫所言，整日提心吊胆，很担心不知哪天就被剁了，于是就与李四商量对策。李四说，与其坐以待毙，不如先下手为强，一则你我可免一死，二则又可做长久夫妻，省得这样偷偷摸摸。张三七听了也觉得除此而外别无他法。一天晚上，李四事先潜入张三家中，藏在床下。当张三熟睡，鼾声渐起，李四即从床下潜出，将其饿死于睡梦之中。丈夫既死，张三妻便要李四将其丈夫的尸体投入山涧之中，造成不慎跌毒摔死的假象。李四却认为如此是自流祸害，不如纵火焚毁尸体，让外界误以为张三是在熟睡中被火烧死的。这样一来，就算有人怀疑，尸体也已焦烂，无从勘验。张三妻听了，觉得此法甚妥，便于当晚将所居茅舍付之一炬。张三之弟素知其嫂与李四有奸，听说兄长被大火烧死，疑窦重重，上报于官府。县令张小安接的此案，即至现场验尸。验尸既毕，便将张三妻及李四拘至衙署审理。在大堂上，张小安单刀直入。